两宋一共是319年，18位皇帝，这其中最被忽视的皇帝就是北宋哲宗赵煦，他堪称宋朝版的汉武帝。有人说，如果他多活5年灭西夏，如果他在，必不会有靖康之耻。哲宗赵煦，北宋第7位皇�帝，他是宋神宗赵煦第6子，公元1085年被立为太子，同年即位，年仅10岁，由祖母太皇太后高氏临朝听政。赵煦18岁开始亲政，在位15年，23岁驾崩，实际主政5年。他短时间内的主政时间，献出的治国之才，完全不输宋太宗、宋仁宗等先辈。宋朝给人的印象一直是孱弱，远没有汉唐精彩，没有那么热血喷张。北宋是在5代的基础上建立的，主要继承柴家的遗产，从根本上来说，并没有用武力统一，反而更像是政变。而且北宋立国之后，并没有收复燕云，从体量上来看，完全是一个割据政权。但北宋在历史上也有高光时刻，出现了铁血君臣。北宋的铁血君王指的是宋哲宗赵煦，他是宋朝的第7位皇帝，继承了父亲神宗留下的烂摊子。宋哲宗自幼早慧，8、9岁的时候就已经能够背诵7卷《论语》，字也写得很好，颇得父亲神宗的喜爱。宋神宗去世的时候，哲宗才9岁。当时辽朝派使者前来吊唁，宰相蔡确担心哲宗第一次见辽国使者，小哲宗会害怕，于是暗中向宋哲宗说明情况。哪知道当时宋哲宗听后直接一笑，问辽朝使者是人吗？蔡确愣了一下，哲宗又接着说道，既然都是人，我怕什么？小小年纪足见其气度。宋哲宗的母族并不强势，母亲的身份低微，本来在储位之争中是没有优势的，可是父亲神宗身体不好，去世之前预见到了可能发生的继承者惨案，于是提前将宋哲宗定为太子，让太后垂帘听政，帮助北宋解决了储位之争。宋哲宗即位时年仅10岁，不具备处理朝政的能力，于是太后高氏掌握了大权，启用以司马光、苏轼、苏辙为首的旧党，将新党的主要人物全部贬斥。宋哲宗本人对新旧两党并没有喜恶，就安静地当好吉祥物，不插手朝堂事务。这段时期完全是旧党对新党的清算，只要和新党沾上关系的官员通通遭到贬斥，党争的激烈程度可见一斑。司马光等人把王安石的变法推翻，却没有提出一个更加有效的解决方案，因此朝堂局势乌烟瘴气，民间百姓也是苦不堪言。可是太后高氏掌权后逐渐跋扈起来，忘记了还有皇帝，开始专权起来，不理会皇帝的看法，大臣们也都不把小皇帝当回事，每次商议军国大事的时候都只禀告太后一人。宋哲宗在这样的情况下产生了逆反心理，开始和太后积怨，母子两人都感觉到了气氛的诡异。太后害怕自己被放权后被儿子清算，宋哲宗一心要拿回属于自己的权利，于是两人的斗争逐渐趋于明显，朝堂上山雨欲来。等到太后去世后，宋哲宗掌握权力，迅速拿下了旧党，重用新党，其中新党领袖张敦是关键人物。宋哲宗对母亲的怨念很深，不仅降低他的谥号等级，而且还批评他老奸善国，母子关系也算是恶劣到了一定程度。在政治上，宋哲宗同样没有手软，那些旧党通通被赶到了偏僻之地，恢复了王安石的变法，国家实力有了起色。前面提到过，宋哲宗最初即位的时候没有亲掌大权，太后和旧党占据了朝堂，这些人虽然都有真才实学，但是没有放在正途上，反而一门心思的搞党争，对于国家的政务没有丝毫关心，军事上也频频失利，丢失了战略重地和黄地区。面对这种情况，宋哲宗掌权后大肆清理旧党，明确了新党军事上强硬的做法，面对西夏的挑衅主动出击，在战略上占据主动，同时放权给手下的宰相张敦，让这名手段强硬的能臣总揽全局，他本人则抓住军权，同时给宰相背书，两人配合得十分精彩。北宋在这对君臣的领导下，策划了第一次和第二次平夏城之战，这两战打得西夏元气大伤，没有了主动进攻的能力，维护了北宋的外部环境，西夏支撑不住，想要求援辽国，辽国不愿意三国之间的平衡被打破，于是在外交和军事上威胁北宋。宋哲宗顶住了压力，强硬的回击让辽国的企图破灭，西夏的颓势不可避免。等到西夏终于支撑不住开始求和，宋哲宗见好就收，没有过多的逼迫西夏，两国达成了和平协定，重新划分了边界，
北宋扭转了过去的战略劣势，重新掌握了主动权。在这场倾国之战中，宋哲宗对前线将领以最大程度的信赖，没有过多插手前线指挥。张敦掌控后勤和朝堂局面，保证后方稳定，两人相得益彰，携手赢下了这场硬仗。打赢了西夏之后，宋哲宗下一步的目标是吐蕃占据的河湟谷地，这片地区地理位置重要，对于北宋来说是一个巨大的威胁。而且之前司马光为首的旧党人士将河湟地区扔给了吐蕃人，无论如何宋哲宗和张敦都要收回这片土地。宋哲宗派遣河州知州王真出兵渡过黄河，进军青藏河湟谷地，前线将领抓住了吐蕃内部混乱的机会，向朝廷请示出兵。张敦大力支持，宋哲宗也让将士们放手去做。最终王后和王瞻等人一举攻破了青唐吐蕃，北宋在这里重新设立了州县，北宋的血性打了出来。原来被人嘲讽的弱宋在哲宗一朝不见踪影。击败吐蕃政权，攻占青唐、黄州，令北宋版图开始触及青海一带。要知道，仁宗和神宗两朝都没有灭掉西夏，而赵煦主政不过六年就占据衡山。对于西夏而言，失去衡山就意味着失去了核心区域，西夏最大的牧场和粮食产区被北宋占领，就此一蹶不振，战略不得不趋于守势，而军事主导权则由北宋主导，也开始蚕食西夏领土。可以说，如果赵煦再活五年，完全可以灭掉西夏。如果宋哲宗能够长寿，北宋会有一波雄起，平定青唐吐蕃，灭西夏，收复燕云也不是不可能。有人说哲宗赵煦是两宋最被低估的皇帝，如果说宋徽宗是李后主转世，那宋哲宗就是柴荣转世，都是差一点就要成功了，自己却挂了。赵煦这人从史书看，小小年纪就有心机，能隐忍不怕事，调教大臣也有手腕，关键是脑子也不糊涂，能看明白是非曲直，可惜死得太早了。如果赵煦能活到真宗仁宗那个岁数，能取得多大成就真的不好说。宋哲宗和张敦开创了一个中心的好局，可是宋哲宗英年早逝，年仅25岁就去世。他有成为中心之主的才华，却没有这个寿命，英年早逝也没能留下子嗣，因此群臣只能从宋哲宗的弟弟中选择了一人即位。这就是历史上鼎鼎大名的宋徽宗赵佶。赵佶虽然坚持了哥哥的政治主张，但是所任用的大臣只顾私欲，不为国家着想，而且赵佶本人穷奢极欲，喜欢排场，极大的消耗了国力，导致局面一直崩坏下去。再加上赵佶本人性格懦弱，对待外敌入侵的时候不敢反抗，反而与虎谋皮，和女真人一起攻灭辽国，随后反受其害，造成了靖康之耻。不仅北宋百年精华尽丧，而且他本人也被女真贵族羞辱，最终在五国城结束了耻辱的一生。北宋立国以来就不是很强硬，对外扩张不是很热衷，这种保守的风气影响了宋朝始终。以宋朝的经济体量来说，完全可以北伐成功，恢复中原，可是最终却被异族入侵，落得一个亡国的下场。应该说，两宋在军事上除了宋太祖在位还算有些出息之外，其他时间都很拉垮。晚明那么衰败，至少还有北击鞑虏，但两宋始终都没有军力极盛的时刻。对比之下，赵煦这点军事上的成就也就很难得了。宋朝的问题是缺少一位李世民这样的皇帝，两宋始终重文抑武，文武失衡，朝堂大权都在文官手里，武将毫无权力，只要文官掌权，宋朝军队就那样，不会有什么大出息。宋朝皇帝里也没有非常出色的，少数出彩的比如宋哲宗也是短命鬼，没能完成帝国中心的伟业。历史就是这样奇妙，宋朝历史上难得一位铁血皇帝最终死于疾病，北宋也就没有了创造历史的机会，只能苟延残喘，偏安一方。对于北宋您还有哪些了解？欢迎留言讨论。